朋友们，大家好，我是50家。今天我跟大家介绍如何检测点火线圈。那么就是这样一个。那么点火线圈呢，它是在这个飞轮的旁边。点火线圈的主要目的呢，就是说产生高电压。那么有了这个高电压以后呢，这个火花塞在气缸里面就可以这个打火。如果这个点火线圈有毛病了，那么就是说这个高电压有问题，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火花塞即使它是正常的，它也不能工作。点火线圈上面一个是火花塞的这个插孔，第二个就是它两个主体呢有两个这个铁芯，还有一个呢是插头，这个插头是连到这个熄火开关上面的。那么所以呢，我们今天呢，我跟大家介绍如何用测电阻的方法来判别现在这个点火线圈是否是正常的。这个点火线圈呢是全新的，刚买来的，那么是用于我这个发动机上面备用的这个。在这个检测之前呢，那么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点火线圈在拨草机上它的部位。这个呢是点火线圈。这个是飞轮这样转动，这个是点火线圈两边的这个铁芯，这个插头呢是去和这个火花塞连起来的这样一个地方。另外一个呢，左边还有一个这个插头，这个是端子，这端口呢是到这个 kill switch， 就是这个停车开关去的这个连线，这儿有个导线。对，这个导线一直过来，然后从这个下面就到这个旁边的停车开关，动作呢是在这样一个地方。那么这个高压是怎么形成的呢？就是因为这个我们启动的时候，这个飞轮启动这个飞轮这样转，那么通过这个电磁感应呢，就形成这个高压。停机开关它起什么作用呢？当我们需要停机的时候，它就通过这样一个线路把这个高压旁通掉。那么旁通掉以后就接地，那么这上面的这个高压突然就没有了，没有高压，那么在这个火花塞上面就不能打火，不能打火了，就火花塞就不工作，滤燃就停止了。好，我们现在来测试这个点火线圈的电阻。我们用的仪表呢，就是这个数字电表。那么我们主要测这个欧姆电阻，欧姆。现在我们看一下，是打到0的，应该是正常的。这儿放一本书，在这个地方，这样呢可以有利于大家看清楚这上面的读数。我们首先测呢，最关键一个地方呢，就是说点火线圈的这个插孔和这个铁芯之间的电阻。好，我们现在的读数是6.49， 6.5左右。再换一个地方，是6.5左右。大家注意自己测的时候呢，就是说，如果你的线圈是旧的，这表面可能这因为它是铁的嘛，生锈了，你要把它表面擦干净再测。我们再测一下右侧的这个铁芯表面的这个，也差不多，也是6.5左右。它单位呢是 K 欧米伽，表示1000欧。对，表面其他地方好，也是6.5千欧左右。如果是旧的，那么很有可能呢，这个就是说，点火线圈坏了，量这个电阻的时候，这个电阻呢是无穷大，铁芯和这个导线一直到这个火花塞插孔的地方，这个路不通了，断掉了，这是一种最常见的情况。还有一种情况就是短路了，当我们这两边测的时候，它的电阻会很小，小到什么时候呢？小到接近于这个0欧姆，这两个都是表示坏了。现在是这个点火线圈的两个端，一端呢是这个停机开关的这个插头，还有一个是这个火花塞的插孔之间的。这是第二个读数，我们再看看6.5千欧。那么再换一个，
我把这一头换过来，在这儿，主要确认一下。也是一样，也是6.5千欧左右。我们在第三组数据呢是铁芯和这个停机开关插头的地方的之间的电阻，1.2、1.1、1.2欧姆，后面指欧姆不是千欧姆，这个欧米伽没有 K。左边的我们再看看。左边也差不多，也是1.2欧姆左右。具体你的发动机的点火线圈的那么电阻是多少呢？你最好问这个点火线圈的生产厂商。一般说来呢，在我所知道的这个点火线圈，那么插口与这个铁芯之间电阻一般说来是位于2到15千欧之间。好，这就是我跟大家介绍的点火线圈简单的测试方法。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见。